大家好，这里是原来是这样子频道，好久没来山区走走了哈，这一次来山区找找兰花哦，很久没有来这边找兰花了哈，上次来可能有快1年多2年之前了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台湾的原生种的兰花品种哦，台湾枫兰哦，台湾枫兰，台湾枫兰是台湾原生种的品种的兰花之一哈，喜欢长在树的末端哈，树尖上哈，其实这一类型的兰花在野外的族群非常的大哈，甚至呢，有一些农民呢非常讨厌它哈，有人在。有人在留言的时候会说它是树藻哦，树的跳蚤哦，它很喜欢到处长哈。那这一类型的兰花在野外其实喜欢长在树上哈，那其实非常的多哈，而且它的族群量其实蛮大的哈。在夏天的时候呢，它有一些会长在树的下层哈，冬天的时候因为它喜欢长在那个落叶树的上层哈，所以呢在夏天的时候呢，那个叶子有时候会掉哈，掉了以后呢，冬天的时候会掉了以后呢，它就裸在空气中哈。那在夏天的时候呢，因为上面有叶子哈，所以就会被叶子遮盖住。那这个是一颗小小的苗，非常的可爱哈，长在树尖的中间哈。那目前是在树的中层的地方哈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叶子是长成这样子哈，就长在它上面。那它为什么会长在这上面？很简单了哈，简单的说就是它的种子发散出来哈。那在这个地方呢，可能有兰菌哈，兰花的真菌哈，真菌类的东西共生，所以它会附着在上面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这个也是一样哈。那台湾枫兰呢会有一个特色，它其实容易掉在半空中哈。主要原因就是它喜欢长在这种落叶型的树上面哈，或者是有一些枝条比较脆的树上面。那这种枝条比较脆的树呢，就容易断掉。那断掉以后呢，它就会掉在半空中哈，就掉在空中哈。那它剩下的根呢就会缠在上面哈。那其实每年来我都会看它哈，但我知道今年我来的时候是不会开花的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每年开花季是在春天的时候哈，也是过完冬天的时候，大概在2、3月左右的时候开花哈。那现在已经经过它的开花季一段时间了哈，所以你可以看夏季形态的生长季是长这样子的，这个都是根哈，它根就是缠在上面哈，所以呢，它的环境的状况其实就是长成这样子，基本上就是根会缠在树上。然后如果经过的风吹雨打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掉下来，它就会掉在半空中哦。这个也是这类型的兰花的很大的特征之一哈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半空中就会有它哦，出现在半空中哈，这是蛮有趣的哈。那它的海拔分布并不是很高，它大概分布呢就是低海拔的山区。那今天天气非常的炎热哈，其实这几天天气都还蛮炎热的哈。那我很久没有来了啊，所以今年来看看它长的状况怎么样。其实这个满山遍野都是它了哈。简单的说呢，只要不要破坏这一片森林哈，它永远都会在这里。基本上只要环境没有变化的非常厉害哈，兰菌都有的话，它就会一直存在。那它会有一个周期性的季节，蛮有趣的。很少看到比较大的台湾枫兰，主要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它都喜欢长在末端。那末端断掉就掉下来，掉到地上就会死掉哈。像这个挂在空气中，这种久了以后，假设这个地方不小心附着，如果它的根系断掉，掉到地上，它可能就会死亡哈。所以它就是这样子。那基本上可能它的周期可能蛮快的哈，每年开花，然后开完花以后，种子就飘散出去哈，所以它就会飘散在末端，然后长起来哈。所以我们来看这个就是掉在半空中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掉在半空中哈。现在的太阳非常大哈，你看它上面的空中里头有一颗小颗的都是哈，喜欢掉在半空中的地方哈。那这个半空中的地方呢，其实就是因为它长在末端的枝条的关系哈，那这个末端的枝条呢，久了以后就会断掉，断掉以后就会掉在半空中，所以你会看到一颗一颗很可爱的东西掉在半空中哈，这也是这一类型兰花的特征。其实很多的果园里头都会有哈，那所以很多果园其实不是那么喜欢它哈，对，因为它就长的都是哈，到处都是，虽然不会造成任何的果树的危害哈，但是看起来就很
很碍眼吧，我觉得概念是这样子哈。那它繁殖力其实蛮强大的哈，就简单的说，它算是一个适应力非常强的兰花。你可以上面看到上面几乎没有光遮哈，那还可以存活的下来，而且存活的非常的好哈。这也是这种兰花的特性之一，台湾原生种的枫兰哈这一类型的兰花，但是它有一个最大缺点哈，你看旁边还有。它最大缺点呢，就是它开花期非常的短哈，一日花哈，所以如果有兴趣你想要种它的话，其实有人专门在繁殖它。那重点还是一日花啦，一天而已哈，就是非常小，然后开起来速度非常快就结束了。那开完一天以后呢，它会再开哈，所以这也是它的特征之一，就是它会一直连续的开哈，大概开一个月左右的时间哈。那这个就在林子里面哈，你可以看到它就长在这个林子里面的树上哈，基本上呢，这个大小呢，看起来应该会蛮会开的。这个大小已经会开了哈，你看还是长在末端枝哈，这个还是末端枝的地方哈。简单的说，它就是它的特性应该都是这样子哈，在末端枝着生，那经过几年的状况下，末端枝可能断掉，然后就掉地上就死掉哈。那当然，这个末端枝呢，需要掉到断掉，可能需要一段时间呐哈。那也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你常常会看到台湾枫兰就这样掉在空中，掉在空中，算是一个它的特色之一吧，反正非常的可爱哈。我有时候到这个山，其实我知道好几个地方有哈，但有些地方我拍得到，有些地方我拍不到哈，因为之前是在其他的山区，我在地上有看到，就是表示它从树上掉下来哈。简单的说，在很多的树都是很多地区一样的状态，它可能都喜欢长在那个树干上哈，就是比较容易断掉的枝条附近哈。那所以呢，其实我之前在其他的山区的时候，也有看到这一类型兰花，其实就是这样子，它就是在树梢上，然后断掉，然后就掉到地上来哈。那因为它那个下面是柏油路哈，所以在柏油路上看到哈，所以我就知道说，上面也有台湾枫兰哈。所以台湾枫兰呢，喜欢日照哈，它喜欢中强光以上的日照，在原产地呢，它可以接受到那个强日照。你可以看上面完全没有遮阴哈，所以它是可以接受到完全强日照的环境状况下，那也就是这种环境呢，它都会变成红红的。这个红红的状态，就是因为它的那个日照是非常的强哈。然后你可以看这个也是一样，吊在半空中，上面呢只剩下一些的根支撑着这个末端的枝条哈。所以这种兰花就是这样子哈，它的生活环境就是喜欢长在这种环境下哈。那你就会觉得说，奇怪，那它掉地上就会死掉吗？对，它掉地上大概就会死亡哈。不过因为它量很大哈，只要没有破坏这一块林地的话，或者是这一块森林的话，其实它会一直繁殖哈。它的种子会散出去，它种子非常非常多，然后会在整个树上产生小苗。那小苗呢，长到可能会掉到地上的枝条，可能要2、3年、3、4年以后哈。那这个枝条掉下去以后呢，就死亡哈，所以它周期性呢就一直有种子跑出去，一直长大，一直掉下来哈，所以它算是一个很有趣的循环。那因为它比较喜欢光线，所以它很少长在中端的地方哈。基本上，所以你在看台湾枫兰的时候，有时候都是小苗、中苗哈，很少看到非常非常大的个体哈。非常大的个体，其实人工种植比较容易出现哈，因为它那个环境比较不会因为折断掉到地上来哈，所以呢，其实这一类型的兰花的自然环境是长这样子的哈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有机会你到山区哈，如果有看到枝条末端有这种小小的一颗，就是台湾枫兰哈。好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